大家好，我是罗宾，欢迎来到罗宾水族。继我们上次到裕民国小这边协助钟老师来布置这个生态走廊之后呢，我们的鱼缸布置已经告一个段落了。那我们现在已经要准备来放置一些我们原生态的这些鱼了。那我们今天再次过来裕民国小来协助钟老师，那实际的状况是怎么样呢？我们一起过去看看吧。经过几星期的努力，裕民国小的水生走廊终于完成造景布置了。这座超长的水族墙十分的壮观，大家都期待放鱼的那一刻。一早钟老师就忙着做最后的确认，并清洗鱼缸玻璃，准备迎接这些台湾原生鱼入住他们的新家。今天志工们就是协助捞鱼和放鱼的工作。因为鱼种不同，所以栖息的环境也不一样。在安排入住的鱼缸也区分为上游、中游、下游和池塘等水域。嗯，很漂亮。所以它这个也是要棒。对，这个要棒。它要的是甜棒。甜棒。才可以繁殖。哦，就是用这个甜棒。对，用这个甜棒。这个当然是高体旁皮产在里面。哦，已经有产在里面了。对，它本身就是高体，它应该说这个棒呢，它在池塘里面的比较没有水流的地方，所以它体型比较大。所以高体它的产卵管就会比较长，因为水里面没什么水流。哦、是是是、所以高体旁皮大概就是产在这样的圆棒。OK， 了解。然后像骑士石腹的话，或者是台湾石腹的话，他们是产在另外一种棒，叫做石棒。这个是石头。所以他是选择不一样的一个媒介去让他去产卵。那最主要是因为他的体积小，所以他算是比较有水流的地方。那比较有水流的地方，它的体积小的部分被水流带走。所以石腹不管是台湾石腹或者是骑士石腹，它的产卵管也比较短。Okay. 也就是说能够让它快速的直接产卵，在这棒里面。Okay.它就不像高地方比悠哉悠哉的，所以它的产卵管可以伸得很长。大家把鱼捞出后，分批装到袋子，就准备放鱼了。
哦，你好，你好。哇，已经采集回来的鱼了。在放鱼的同时，热心的鱼友专程将钓到的原生鱼送至学校，增加多样性鱼种的富裕。这小竹竿比较好看。你说要40的那个，你说要20以下的吗？对啊。哦，大的我就放回去了。你看这小竹竿就放起来就比较好。在钟老师和众人的努力后，终于完成了这独一无二的台湾鱼类栖地水族墙。就让我们一起看看这水生走廊的全貌。我想请问一下钟老师，就是说您奉献了这么多的心血在这个裕民国小的这些生态的这个富裕啊，那针对这些台湾的原生种你做了很大努力啊，那罗宾也是希望能够透过这支影片能够让大家更了解这个台湾原生鱼的这个生态。那我想请问一下钟老师，对于这个我们的这个水生走廊有什么要对我们的广大的观众说明吗？那我大概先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一次呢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活动。那其实我们裕民国小从90年左右就开始，我就慢慢的开始让台湾的原生的物种慢慢的进到这里面来。那进到这里面来，我最主要就是希望刚开始是想说让小朋友认识然后开始慢慢的我们就接触到更多的台湾的原生鱼类，还有其实有一些关心台湾原生鱼类的朋友，我们就开始呢去找这些台湾的原生鱼类让大朋友啦小朋友都能够来认识它。那么在水生走廊这一段时间呢，其实我们大概经营的方式都以前来讲就只站在一个展示的一个角度，也就是说我想让大家认识一个台湾的原生鱼类。那就是这次的机会里面正好有一个议员的配合款，那学校呢就希望说能够把台湾这个我们的水生走廊能够在把它改造一下，因为毕竟我们很多的资源都是是是是是提供的，像一些旧的鱼缸啊，所以感觉上进来里面有点像拼装车的感觉。是是是，所以我们这次就趁着这个机会呢，把所有的鱼缸啊、鱼缸架都统一下来。那统一下来以后，我就想说，那我是不是还是要像以前一样只展示而已？后来呢，我就想说，那我可不可以用跟栖地结合的方式？也就是说这个鱼它原来的栖地是什么样子，那我们把它营造出这个样子。可是我个人的力量有限，所以后来呢是刚好 KK 呢就拍了这一部影片，是是是，然后就接下来就立凡大哥啊他们啊围城啊他们就开始陆陆续续的在进来，然后我们就针对这些鱼它的原来的栖地是什么一个样子，我们就先把它布成这个样子。所以我们呢尽量都采用台湾原生的
素材，是是，比如说我们石头，我们去溪边捡，然后树枝啦、啊，或者是说一些水生植物、啊，都用台湾原生的水生植物。是，那我们无非就是希望说，让大家知道说，原来在这些物种原生的物种，它伴随着哪些原生的生物在这里面。好、所以那经过了立凡大哥还有这个微臣他们呢，很努力的，而且又有很多人进来的协助帮忙。对，是。所以我们慢慢的将这个水生虫改造成跟以前不一样的一个，只是一个展示场而已。是是。我们希望它是一个与栖地结合在一起的，这个场这个展览的方式。对，那当然不只是认识鱼，我们也认识栖地。所以希望大家呢能够也保护我们的栖地，在保护鱼的同时也保护我们的栖地。所以我们可以发现到野外去找了很多的地方呢，都发现原生鱼都不在，为什么？就是栖地被破坏了。是是是。所以我们这次呢希望用鱼与栖地的方式呢，让大家来一起认识一下台湾的原生鱼类，还有它生活的地方是什么样子，用这样的方式来展现。 OK 好，那我了解了。那我们也很感谢钟老师这么多年来为我们台湾的原生鱼还有这些栖地的宣扬的一个努力。那我们谢谢钟老师。好好，谢谢各位，谢谢，那我们就先这样咯。谢谢谢谢。